洋泊车智能轿厢垂直升降立体车库产品展示。智能轿厢垂直升降立体车库是一种全封闭、全自动化的机械式停车设备，中间为提升通道，通道两侧为泊位，每层可布置4到12个泊位，层数一般为5到20层。存车时，驾驶员根据引导屏和语音指示，将车辆停放到出入室准确位置。系统对车长、车宽、车高、车重等情况进行检测，对室内进行生命体扫描。驾驶员离开出入室，在控制机上刷卡并按存车键，自动门关闭。搬运器将车辆搬运至升降平台。升降平台承载车辆升降、横移、回转至指定存车层。搬运器将车辆搬运至指定泊位。取车时，驾驶员在控制机上刷卡并按取车键，升降平台升降横移回转至指定取车层，搬运器将车辆搬运至升降平台上。升降平台承载车辆升降、横移、回转至进出车层，搬运器将车辆搬运至出入室，自动门开启，驾驶员进入出入室将车辆开出。入室可根据需求设置一个或多个，节省存取车辆等待时间，人车分离。平稳的智能升降平台，先进的舒齿交换技术及提升横移回转于一体的高效动作，车辆超长超高等一系列安全检测，使整个存取过程安全高效，平均存取时间仅需90秒。较传统的垂直升降车库相比，智能轿厢垂直升降立体车库具有智能引导、车牌识别、计时收费、手机 APP 预约存取等诸多功能，为客户带来更安全、更高效、更舒适的停车体验。空间有限，泊车无限，大洋泊车愿与您携手共创中国智能停车之美好明天。